同学们好，欢迎来到麦子学院深度学习基础介绍，机器学习课程的第七阶段的第二节课内容。那我们首先来回顾一下这个课程安排。上节课呢，我们跟大家开始介绍线性回归问题中的 simple linear regression， 也就是简单线性回归。我们跟大家大致介绍了这个简单线性回归中的基本概念以及的工作流程。那么本节课呢，我们就开始给大家介绍我们具体针对简单线性回归问题如何来计算它的这个 B0 和 B1， 就是它的这个参数的估计值，并且我们如何来通过算好的估计值来进行新的实例的预测。好，我们来通过一个实际的例子跟大家来介绍一下这个算法啊，就是我们如何来估计这个B0 和 B1 这两个参数。好，就假设我们有一个汽车的卖家吧，有一个 dealer， 他每个月可能会做一些广告，每个月做广告的数量不一样，可能这个月做了一个广告，下个月做三广告。然后呢，他每个月也会记录一下他当月卖出了多少部车。好，那么这里面就是一个简单的模型，我们可以利用简单线性回归来分析。那么假设下面这一组数据是他提供的一组数据，就是说左边这一栏呢，就是说他做了几个广告，右边这一栏呢，就是说他对应的每个月卖出了多少部车，好吧？比如说我们之前有一个月他做了一个广告，卖出了14部车，然后下一个月呢，他做了三个广告，卖出了24部车，后面一个月呢，他两部广告，18部车，然后17部车，三广告，27部车，是吧？我们简单的一组数据，就是说通过五个月的这样一个数据。那么这种类型的问题呢，我们就可以典型的可以通过简单线性回归来做，来进行建模。也就是说，我们这有两组变量，对不对？大家可以分析一下，就是说它俩有一个相对来说相对的关系，就是说因为广告先做出去了，可能会影响消费者对它的知名度的影响等等，那么决定了大家它会有多受欢迎，或者多少人来买它的一个车，有多少车卖出去了。所以左边理所应当的会作为 X， 也就是我们的自变量，右边这组数据就是卖出去多少部车，我们是可以作为这个因变量，就是因为做出广告的数量不同影响了我们的销量不同，对不对？好，那么因为这里呢，我们的自变量 X 只有一个变量，对吧？没有别的变量影响它，也就是说只有一个 TV ads， 只有这个做广告这个量，所以呢，我们可以把它叫做 simple linear regression， 就是简单线性回归问题。之前还记得，如果我们有多重变量的话，我们叫什么？叫 multiple regression， 就是多元线性回归。这里是一个简单线性回归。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如何来通过适应这个简单线性回归来模拟这个问题，并且找到这个最佳的回归线啊。所以我们的目的是什么呢？我们之前说过，就是我们建立一个模型是 Y0 等于，假设我们不知道这个5和10，就是 B1X 加上 B0， 那么也就是说我们先在一个二维这个空间中把这刚才的这组数据把它的图像画出来的话，就是说假如横轴我们代表做了多少个广告，广告数量，纵轴代表了卖出去的车的销量的话呢，我们把刚才这五组数据可以汇成五个点，对不对？也就是说当做出一个广告的时候，我们卖出了14辆车，在这个空间中我们看到就是一对应的是14，对不对？如果做出两部广告，当时卖出了比如说17部车，那么我们这儿有一个点。所以呢，五组数我们可以在二维空间中汇出一个这个坐标系中汇出五个点。那么我们现在的目的是什么呢？要找一个方程可以模拟出来这个最好的这一条回归线。那同学们可能会问说，什么叫最好的回归线，对不对？我们这里的直接上的理解就是说，最好的回归线它的意思是说最能体现这些点的分布可以代表它的趋势的这条直线就是最好的一条线。那么怎么样一个标准，我们把它可以来量化，就是说我们有一个数学上严格的公式可以证明我们的某一条线是最好的一条线的。大概是这样一个方法，就是说这条线呢，它我们可以想一下，我们假如这样画一条线，是不是没有这条线好？我们或者这样来画一点。那么怎么样算是最好呢？其实数学上有这样一个定义，我们可以想象一下啊，就是说尽可能让它这条线代表整个这个点的趋势，也就是说和每个点上的距离比较小。那么我们就通过一个叫 sum square
的方法，就是说使它的差的平方和最小的这样一个方法，这样一个标准来找到这条线。我们来看一下什么意思啊？就是我们要使这个和最小，就是说有无数条线潜在，但是我们要找到一条线可以使这个值最小。那是这个值是什么呀？什么意思呢？我们看一下啊，左边首先我们 yi 指的是什么意思？yi 指的就是具体的每一个点的值。就 y1，我们就看到，就我们真实值是多少？我们刚看到 y1 就等于14，对不对？y2 等于24。所以，那么 y hat 什么意思呢？同学们还记得我们刚才在上节课给大家讲过这个 hat，只要你加这个 hat 这个帽子呢，意思就是说我们指的是我们的估计值。那我们既然用这条线来估计，所以说估计值就等于说坐落在这条线上。假设我们现在有一个点，有一个新点，叫做 L2.5。就说我但2.5可能这意义不大，因为我们做广告不可能是半个广告。那假如说二吧，它所对应的估计值是多少呢？就是说，假设我们不知道实际二对应的这个销量是多少，我们想通过二来估计的话，那么估计值就是说，我们通过二画一条纵线，刚好和我们这个回归线有一个交点，这个线上的点就是我们的估计值，就 y hat。所以任何一个 x，我们可以找到一个和它和这条线相交的点，这个点所对应的这个纵坐标 y 就是 y hat，就是 y 的估计值。也就是说，通过这种方法，我们想让每一个点，我们可以想象一下啊，大家画一条竖线，对吧？这个条线的长短就是我们这个真实值和这个估计值，因为估计值是在线上嘛，它们之间的一个差。那每一个点，我们就画一个小短线，跟这个回归线有一个小差。那么把它们，因为这个差它有可能是正，有可能是负，对不对？有的时候我们看到，这个估计值比真实值要大，有的时候呢，估计值比真实值小，所以呢，我们为了表示我们让它都要取一个正值，因为我们想让它总体的这个差值有多大，所以呢，我们就给它平方一下，对不对？所以负数也变成了正的，所以我们取每一个点和这个直线和这个直线上的这个值的差，把这些差所有加起来平方，把这些差都平方，然后之后加起来，对不对？加起来之后呢，我们要使这个总和最小，所以就是我们找的这条线，这个回归线满足这样一个标准，就是说潜在可能有无数条线，大家可以想一想，但是我们需要找一条线是这个和最小，那它只有一条线是满足这样的，对不对？好，所以这种方法就叫做 sum of squares 最小 minimum sum of square 是统计学中包括计算机的这个线性回归中最常用的一种标准。好，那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来怎么找这条线。也就是说，我们现在这是答案是这5x 加10，对吧？但是我们假设不知道这个5和10，只知道这些数据，这五组数据这些点，我们怎么来估算出这条线能使这个和最小的这条线它的方程呢？也就是说，我们怎么能算出来这个 b0 和 b1 分别等于10和5呢？好，我们来看一下啊，计算过程是这样的，就是说我们其实是求一个极值问题，对不对？我们要使这个总和最小，通过求极值一般的话，我们是通过求导数，然后把导数设置为零，然后来解出来这个求解。那这个推导的过程我们就不跟大家演示了，我们给大家告诉一下，就是说结论，就是说我们算出来这个公式啊，就是我们通过求导，然后把它让它等于零，然后呢，我们求出来的这个 b0 和 b1 应该等于什么呢？就这样一个公式，给大家解释一下哈。b1 呢，也就是说开始我们所说的这个，对吧？就是说我们的这个估计的公式是 y 等于这个 b0 加上 b1 乘以 x，那么 b0 指的这个截距，b1 是这个斜率，对吧？那么 b1 它怎么算呢？是这样一个，它是一个求这个除法是吧？就是求商的一个过程。那么分母是什么呢？分母是底下是 xi 减 x 平均值，也就是说每一个 x 和这个 x 平均值的差。把这所有的差都平方一下，然后加起来。这里有点像我们之前给大家介绍的这个方差，是吧？我们还记得方差其实就是每一个值和它的这个平均值的差的平方，然后求和，但是还要除以个 n 减一，只不过这里面我们不需要除 n 减一而已。所以分母就是这样一个计算方法。那分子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们有很多 x 和 y 的组合，对吧？这里有五组，对于每一组来说，我们让 x 和它的均值求差，并且乘以 y 和 y 的均值求差，两个差相乘，
这是一组数据。同样，我们对第二组数据，就是 i 等于2的情况，也做同样的运算，先求差，再求积，然后把这些所有的五组数据的积加起来，求和，对吧？这两个，这个和就是我们的分子。那么这个分子除以刚才这个分母，就得到了 b1。这就是我们这个 b1 算出来，这个 b1 就可以使我们刚才所说的这个 sum of squares 这个整个值最小啊。那么我们有两个未知数，对吧？我们把 b1 已经求出来了，那 b0 呢？比较简单，因为我们知道 b0 和 b1 这两个数必然是有 x 平均值和 y 平均值，毕竟是必然经过这条直线。所以呢，我们通过把 b1 求出来之后，我们直接套用公式，通过 y 的均值减去 b1 乘以 x 的均值，就可以把 b0 解出来。好，这就是我们如何解出来这个斜率和截距是两个未知数。那么下面我们就来看一下啊，运用这个公式，我们来求一下，针对这个实际问题，我们来解一下，看一下这个数据我们到底能算出来这个截距和这个斜率的估计值是多少。我们就一起来算一下，好吧？好，我们来在这儿实际来套这个公式算一下。我们首先计算一下 B1，对不对？也就是说 B1 等于什么呢？我们看一下啊，首先那个分子上呢，我们首先要算出来这个 x 均值是多少，对吧？那就是一加三加二加一加三，这一共有五个数除以五。我们看到这里，我们已经之前算好了，就是 x 均值等 x bar，就表示它的平均值等于二，对吧？那同样对 y 我们也算一个均值出来，因为我们要公式里面要用到这个均值，所以 y 呢我们一共有五个数，然后我们全加起来除以五，加起来以后等于100，除以5等于20，所以 x 的均值和 y 的均值分别等于2和20。那下面我们就可以套用公式了，对吧？首先我们看 xi 减 x bar，就是说每一个 x 减去它的均值。那么第一个 x 是多少呢？是 1，我们就是1减去这个均值是 2，对不对？然后呢，我们要乘以什么呢？乘以对应的 y1 是14，对吧？14减去一个 y 的均值是多少呢？是20，减20。好，这是第一组乘积，对不对？我们要对每组都要算这个乘积，所以加上 x2 是 3， 对不对？y2 是24，所以3减去均值 x bar 还是 2， 对不对？均值只有两个，一个 x 一个 y， 它只是不变的。然后呢，乘以什么呢？乘以 y2 24减去 y 的平均值20，减去20，对吧？这两个乘积，再加上第三组。相信大家现在就看出来怎么算这个了，是吧？第三组呢 ,x3 等于 2, 所以就是2减去均值 ,2 减去 2, 乘以一个18减去 20, 对吧 ?y3 减均值，再加上下一组 ,x 等于 4 等于 1,x4 等于 1, 是吧？这组到第四组了 ,1 减去均值 ,x 均值是多少 ?x bar 是 2,再乘一个 y1 所对应的这个 y4 是17，17减去 y 的均值是20，对不对？乘以20，再加上什么呢？加上这个，我们看到最后一组就 x5 等于 3，对吧？就是3减去 x 的这个均值是2，乘以 y27 减去均值呢是20。好，那这样我们就完成了对这个分子的计算，是吧？套用这个公式，我们还要算一下分母。那这里空间有点小，写不下了，我们就先把它定义为分子，是吧？简单说就是分子是这儿，我们单独算，先把分子算出来。好，那等于我们来进一步就直接进行计算。所以呢，一减二等于负一，对不对？负一呢，乘一个14减20等于负6，负一乘以负六呢就是6，对吧？六，然后加上3减20等于一，24减20是等于22，一乘以22还是22，加22，加上这个2减20，零乘任何数等于零，所以加上零，对不对？然后下一组，一减二是负一，17减20是负3，负一乘以负3是正3。好，下一组。我们是3减21，然后27减去一个20，这里呢是等于7，是吧？7乘一个1就加上7，对不对？所以我们看到，下面我们就接着算。
我们家刚才有个小地方算错了啊，就是第二组是三减二等于一，一乘以这个24减2是20，所以24等于说四乘以一还是四是吧？所以这是四。那么好，我们接着算，就是6+4+3+7等于20，对不对？所以我们分子算出来等于20。好，那我们下来来算一下分母，分母就是这个公式。好，分母等于什么呢？我们看一下啊。每一个 x 减去它的均值平方，然后把这些平方加起来，对不对？所以呢，x1 是多少呢？我们看一下啊，给套用上面这个数值，就是说 x1 是一，对不对？x 的均值是等于二，所以一减去二，它的这个平方加上第二个 x2 是三，三减二，对吧？它的平方再加上 x3 等于二，二减二。它的平方，再加上（括号一减二），它的平方，再加上最后一组三减二的平方，对不对？好，我们来算一下它的值哈，一减二等于负一，对不对？负一平方还是一，所以一加上下面这个是一，加上零，加上一，加上一，对不对？所以呢，我们算出来结果是多少呢？是四，是吧？好。下面最后一步，当然说我们就分子除以分母就完了，就等于这个 b1 的值就算出来了，是吧？所以呢，b1 就等于20除以4，答案是5，对吧？好，这样呢，我们就把 b1，也就是说它的这个 beta 一的估计值算出来了。那么 b0 呢，很简单，b0 我们就根据底下这个公式，是吧？直接用 b0 就等于 y 的均值，我们知道是20。然后呢，减去 b1，我们已经算出来等于5，乘以一个什么呢？乘以 x 的均值，它是一个2，所以就是等于20减去10，等于10，对不对？好，我们看到，这时候我们看一下我们之前所知道那个答案，对吧？就是说 5x 加10，那么我们开始算出来这个10 b0 呢，就是等于相当于说是这个截距，然后 b1 呢就是它的斜率，就是5。5x 加10就算出来了。好，这样呢，算出来的意义是什么呢？我们就知道了。那么，我们对 beta 0和 beta 1这个截距和斜率的估计值就是5和20。那这样呢，我们就了解到了这个线性回归中两个变量之间的关系。这时候，如果我们有一组新的 x 的话，我们就可以进行预测，对不对？就跟之前我们要预测这个 classification 这个分类问题一样，我们把这个模型建出来之后，我们就可以进行预测。假设现在有这个广告商家过来说，我们下一周准备做6个广告，我们想知道这个预期的预测的这个汽车销售量是多少。那我们因为这个五和十这两个值都算出来了，所以我们只要简单的把 x 等于6带进去，看 y 值多少，就知道我们预测的这个汽车销售量是多少，对不对？所以就是5乘以6加上10，5 6 30+4是30+10是40，所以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把这个预测。销售量预测出来是吧？所以这时候，假如说是我们 x，假如说叫 given 啊，就是我们给定的 x 是等于六，那 y 就是它的这个估计值 hat，我这儿就用这个 hat 来表示上面一个帽子哈，就是 y 的估计值等于什么呢？等于五乘一个 x 等于乘以六，对吧？x 就是等于六，加上一个十，那么就等于40。所以说当下一个月的广告数，假如说做6个广告的话，我们预期汽车的销售量将是40个。好，大家现在看到了我们这个，简单的线性模型的这样一个算法，我们具体怎么算了，是吧？那么下面呢，我们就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我们在 Python 里面一块来实现一下，是吧？我们不想每次都手算，我们来用程序来实现一下。这个算法相对来说比较简单，所以我们自己可以写一个简单的、很小的程序来实现这个，怎么来计算这个 B0 和 B1，是吧？好。我们现在回到程序来看一下，我们就用现在当前的这个例子来写一段小的程序，来算出来我们这个 simple linear regression，也就是说简单线性回归中的这个参数值。好，那我们就是看一下这段程序。首先呢，我们算均值，我们当然也可以就是简单的写全加起来再除以它的个数了。但是我们用了在简便期间，我们用了这个上次以前使用的这个 NumPy，就是 Python 里面基于科学计算的一个。包它就是这个体现出来，可以提供一些
关于 Matrix，也就是说矩阵里面的方便的线程的一些运算，它有一个 mean，就是直接可以算出来均值。好，所以我们导入这个 NumPy，SNP 就是简写成 NP。好，下一步我们怎么来算呢？我们首先来定义一个方程，是吧？我们就叫 fit，SLR 就是 fit，simple linear regression。然后这个方程我们想干嘛呢？我们想传入两个参数，也就是说两组值嘛，比较直观，就是说 x 和 y，对吧？我们有数值是观察到的数值是有了。那我们想干嘛？我们想算出来这个 simple linear regression 简单的线性回归中的这个参数 b0 和 b1 的值，是吧？所以我们最后返回就是两个值，一个 b0，一个 b1，传入的是两组数据值 x、y，它分别是两个 Python 里面的 list，对不对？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怎么算，就完全是遵照我们刚才那个公式来。把它转化成代码就好了。所以第一步，首先我们要套用，我们来这样看啊，我们对照这公式来看，可能更清楚一些。好，我们一边来看这个代码，一边来看这个公式，可能更加清晰一些。好，我们看到这个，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如何来计算分子和分母，对吧？那么 x 和 y 在 Python 中现在的数据类型都是一个 list。我们传入了两个 list，然后我们要算出来这个 b0 和 b1 是吧？我们直接套用这个代数公式就好了。所以首先我们要知道这个 x 和 y 长度肯定是一样的，对吧？它们包含同样的这个元素个数，所以呢，我们先把这个段落元素算出来，n。好，那么我们一共就等于说用这个 length 这个长度的这个方法来调用在 x 上，就是知道 x 有多少个值。好，这个 list 里面有多少个值？然后呢，我们分别初始化这个。分子和分母都是零啊，这没关系，因为我们在这个循环之后呢，分子和分母肯定都会更新为非零的元素，所以我们就创建两个变量，这个 denominator 就相当于说我们的这个分母，numerator 就是分子，初始化它都等于零。好，下面我们就分别计算分子和分母，是吧？我们循环通过什么循环呢？循环就是说针对每组数据嘛，就是说 i 这个 range 指的就是说从零到 n 就是有 n 组数，对吧？我们这个数。这个实例里面有五组数，好，那么 numerator 等于什么呢？就是说我们要把这乘积全加起来嘛，所以就是说 xi 就是每组数，对吧？i 等于一的时候就是第一个 x1 减去什么呢？我们看一下 x bar 均值是吧？所以就是每一个 xi 就是 x1 减去均值，然后后下面一次是 x2 减均值，所以就是这样一个关系。然后我们乘一个什么呢？对应的就是 yi 减去 y 的均值，所以我们这里面就是乘以。yi 减去 y 的均值，这个 NumPy 里面有一个方程叫 mean，它就可以直接帮我们计算出来 y 的均值是多少。所以我们看到，通过这样就是一个乘积的关系，对不对？然后每一次我们都加上，对，每次循环我们都累积加起来，就是 numerator 等于 numerator 加这一部分。所以我们通过五次循环或者 n 次循环之后，我们就等于说把分子的和就算出来了。好，那么分母也很类似，对不对？所以呢，我们这里面就是 xi 减去 x bar。所以呢，就是 xi 减去 x 的均值，对不对？然后平方，Python 里面这个特点就是说，你写两个乘号二，它就表示的是这个平方的意思。好，那每一次我们初始化是零，然后每一次算出来加这么多，根据我们有多少个 x 就循环多少次，所以我们通过循环之后就把这个所有的和求出来了，对不对？所以这样的话，一共在这个问题中我们有五组，所以我们就求出来这个分子和分母分别求出来了。求出来之后呢，后面呢就比较直观了。我们可以打印出来验证一下，跟我们之前算的是不是一样啊？这两步我们是查看一下，它不是一个必要的过程。好，那在这个之后呢，我们看到这个 b1 就等于分子除以分母，对吧？所以直接就是 numerator 除以这个 denominator，我们确认它是浮点型的一个数据类型。好，然后呢 b1 出来之后，算出来之后呢，我们 b0 直接套用这个公式。就是 y 的均值减去 b1 乘以 x 的均值，就把 b0 算出来，对不对？然后我们把这两个返回就完了。所以这么就很简单，我们看到我们实现了一个可以计算，就是简单线性回归中的 b0 和 b1。好，那我们来用就用我们刚刚算过手算过的这个例子来调用一下我们刚写的这个程序，我们看一下啊，算的跟我们手动的结果一样不一样？也就是说，我们现在。把这个算 b0 和 b1 的这个方程已经定义完了，那么下面一步我们定一个简单的这个预测方程，是吧？非常简单，就是说我们假设已经有了 b0 和 b1，然后新给了一个 x 值，
我们要算出来 y 值是多少，那就根据我们之前的这个定义，对吧？y 就等于 y 的估计值就等于 b0 加上 x 乘以 b1，所以我们直接返回这个数，就是我们预测的 y。好，我们下面就来试用一下，调用一下我们这个方程，所以我们把 x 和 y 两个值输入到这个程序里面，所以就分别是 x 是一个 list，它的值分别是13213，y 也是一个 list，它的值分别是14241827，把两组 list，然后分别我们就调用了我们的方程，是吧？刚才定义好的这个 fit simple linear regression，然后我们返回的值就赋到这个 b0 和 b1 里面，然后我们来打印出来这两个值。这时候呢，我们假设刚才我们说的有一个新的值进来了，叫 x 等于6，就是说我们下一周，就是下个月做了6个广告，我们想知道预测的汽车销量是多少，我们就调用我们刚才这个预测方程 predict 这个 function，然后来打印出来。我们把这个预测出来的销量叫做 y test，是吧？就相当于一个测试集，然后把它打出来。好，我们现在运行一下这个程序。我们看到，我们算出来的这个分子是20，分母是4，对吧？跟我们刚才手算的结果一模一样。刚才我们算的这个结果，20，分子是20，分母是4，是吧？然后 B1 刚好就等于这个5，也就是说斜率等于5，然后这个截距等于10，是吧？然后我们算出来预测的值就等于40，跟我们之前算的一模一样。我们看一下刚才我们预测出来的这个值，是吧？等于40，所以跟我们算一模一样。所以通过这样一个简单的程序呢，我们就可以实现对这个 simple linear regression 简单的线性回归进行一个建模和预测的过程。好，那么下一节课呢，我们将跟大家详细介绍，就是关于这个变量，它如果是多个变量的情况下，我们情况稍微复杂一些，因为现实世界中往往影响一个因素的这个数据，它不止一个因素，它可能有多个因素影响，是吧？我们就不再是这个 simple linear regression， 而是这个 multiple regression， 就是说是多元的线性回归问题。从下一节课呢，我们将跟大家开始介绍这个多元的线性回归问题。好。那么本节课呢，我们跟大家介绍了线性回归问题中具体怎么通过数据集来计算它的参数，也就是说建它的模型，然后来预测新的，对于新的 x 值，我们如何来预测新的 y 值，并且跟大家一块儿进行手动的一个运算，也进行了 Python 方面的一个实现。好，那么我们就下节课将给大家介绍多元线性回归问题，这节课的内容就到这里。